OK，跟各位分享一下，这是购买的电脑机壳，这是新买的一个电脑机壳。那它是世博通的 MW2。那我这边这是白色版本的，给跟各位做个开箱。那开始撕开。整体里面空间大概是长这样子。然后这是正面板，这是上面有两个 Tab， 两个 USB 3.0，然后两个 USB 2.0，跟喇叭跟麦克风跟耳机孔，然后 LED 跟电源孔，然后这边是磁吸的，防尘磁吸的。那我们这边背板就是全白的这样，然后这边是可以装2个风扇，差不多可以，也可以装冷排啦。背后这是我们的风扇，一个内建的风扇，然后一个 I/O 孔，然后这边是 PCIe 的挡板跟电源孔，这有附说明书，跟像是显卡支架，还有螺丝等等，跟喇叭。那这边开起来的话，这边是做防掉落式的，这边也是做防掉落式的。然后呢，这边就直接，这边是玻璃，要小心。然后我们先把它放旁边。OK。然后这边是，对，就是那件的风扇，没有错。然后这个整线孔，像这样，整线孔啊。然后这边就是，这边下面就是这边是电源的分仓区啊。那这边下面这边你可以看到，这有个可以放 HDD 机械硬碟的地方，下面这块。那我比较期待就是待会的那个我们的整个电源装上去后，它的一个灯效，让我们再期待一下。噔 OK， 虽然里面没有装主机板这些，不过未来会陆陆续续补上。那我这边就先装上我的风扇跟电源，那我们来个撕膜的阶段。